这里是轰鸣之心。当年街头赛的起源就在热湾中心区的街道里。今天，哪怕街头赛已经没落，街头精神从没在中心区消亡。要是对自己有自信，就来中心区闯闯吧。左转。目的地到了。开始导航。150米后右转。前方是福禄船厂。